如果你真的想在这一生中做出一个极其错误的决定，如果你想确保自己永远留在平庸的泥潭里无法自拔，那么我有一个立竿见影的办法，那就是在做任何关键选择之前去咨询你身边每一个人的意见。你问的越多，你的生活就越会变成一团毫无光泽的灰烬。很多人不理解这个逻辑，他们觉得集思广益是美德，觉得多听劝能少走弯路。但事实刚好相反，你的思想质量才是你生活质量的唯一决定因素。这就像是一个物理定律，冰冷、残酷，而且从不因为你的主观愿望而改变。在这个疯狂追逐流量和信息的时代，如果你守不住自己的判断力，你不仅赚不到钱，你甚至会弄丢灵魂里最宝贵的那部分。如果你在复杂的关系里感到呼吸困难，那么接下来的话，你可能需要反复听几遍。这不是为了说服你，而是为了帮你完成一次认知的重组。看完之后，如果你有哪怕一个瞬间觉得被击中了，请把那个念头写在评论区，那是你进化的开始。为什么我极其反对咨询所有人？你要明白一个心理学真相，大多数人其实并不希望你真的成功，或者说，他们不希望你以一种他们无法理解的方式成功。这不一定是恶意，哪怕是你的亲人、朋友，他们的建议往往也带着深深的认知偏见。他们的认知边界就是他们能给你的建议的上限。当你试图去做一件突破性的、打破圈层的事时，你问的人越多，你收到的恐惧就越多。每个人都会把自己曾经的失败、对未知的防御，甚至是他们自己不敢迈步的遗憾，包装成一种所谓的老成持重的建议送给你。如果你照单全收，你最终只会缩回你的壳里。你要知道，一群想法完全一致的人，本质上就是乌合之众。乌合之众没有智慧，只有情绪的共振，只有对安全的病态追求。而市场是不一样的，一群想法不同的人聚在一起，那才叫市场。市场之所以能创造奇迹，是因为它允许分歧，它欢迎那些持有不同见解的人去竞争。市场会通过最残酷也最公平的方式，把真正有价值的东西筛选出来。我曾经有一个叫林克的朋友，他在几年前想辞掉那份在外人看来非常体面的高薪工作，去搞一个极度细分，甚至有点古怪的个人 AI 实验室。当时他还没辞职，先去问了一圈身边的同事和长辈，结果不出所料，几乎所有的声音都是否定的。有人说他疯了，有人说他在挥霍前途，有人劝他等环境好了再说。林克当时非常动摇，他甚至觉得自己是不是真的太任性了。但我告诉他，你问的这群人，他们在这个领域拿过结果吗？他们理解未来的技术趋势吗？如果他们不理解，他们的建议对你来说，除了增加心理负担，没有任何实际价值。后来林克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他彻底屏蔽了那些噪音，不再寻求任何人的认可，而是直接把产品扔进市场看反馈。不到1年，他的小众项目爆发了。他不仅拿回了曾经的收入，更重要的是，他赢回了对时间的绝对掌控。他的故事印证了一个道理：你的生活不需要迎合大众的审美，你只需要回应市场的需求。谈到这里，我们就必须重新定义一下财富。很多人对财富的理解太狭隘了，觉得那就是银行账户里跳动的数字。但如果你拥有很多钱，却必须每天忍受恶心的酒局，必须在凌晨2点回复客户的信息，必须出卖你的健康去维持那个数字，那么你并不是富人，你只是一个穿着名牌西装的囚徒。财富的真正衡量标准只有一个，那就是自由。真正的自由不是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那叫放纵。真正的自由是当你想不干什么的时候，你有底气甩手走人，有底气说不。如果你每天都在为了生存而不得不做那些你厌恶的事情，那么你无论赚多少钱，你其实都在变卖你的生命。真正的财富应该来自于你构建的系统，来自于那些不需要你时刻盯着就能自行运转的资产。这就是为什么我要强调判断力的重要性。在这个时代，单纯靠出卖时间去赚钱是最原始也最危险的模式。
只有当你实现了时间上的自主，当你不需要为了每一顿饭去出卖当下的时刻，你才算真正踏入了财富的门槛。而与财富如影随形的是健康，这是最容易被忽略的资产。现在的年轻人，尤其是那些所谓的奋斗者，他们习惯了在年轻时用命换钱，幻想着老了以后用钱买命，但这大概是世界上最亏本的买卖。健康的衡量标准是你对自己身心经营的程度。你要明白，你的身体是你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载体。如果这个载体垮了，你那高质量的思想，你宏大的抱负，你积累的财富，全都成了无主之地。你要像经营一家顶尖公司一样去经营你的身体，这不仅仅是跑2步，吃点沙拉那么简单，它包括了对压力的感知，对睡眠质量的苛求，以及对情绪的自我调节。很多人舍得花几万块钱去买一个名牌包，却不舍得关掉手机早睡1个小时。你要记住，健康的身体是买不来的，那是你通过极度的自律，一分一秒从时间手里赚回来的。再来聊聊智力和智慧，这2个词经常被混为一谈，但它们完全是两码事儿。智力在我的定义里就是判断力，尤其是在信息高度透明的今天，知道一个知识点已经不值钱了，能从海量的一半真一半假的信息中一眼看到本质，看到那个不可逆转的趋势，这才是顶级的智力。判断力意味着你能在大家都在恐惧、都在抛售的时候看到深藏的价值。而智慧比智力更深一个维度，智慧的衡量标准是沉默。当你真正看懂了这个世界的运行规则，当你洞察了人性中那些永恒不变的幽暗与光辉，你反而没有那种强烈的表达欲了。你会发现，生活中的大部分争吵其实都是在浪费能量，大部分的自我证明都是因为内心的虚弱。一个真正有智慧的人，他的内心世界通常是极为安静的，他不需要通过说服别人来确立自己的地位，他只需要顺应规律，然后静静地等待结果的发生。这种宁静不仅是一种修养，更是一种强大的战斗力。这种宁静感在感情中同样是金科玉律。很多人以为爱是激烈的占有，是海誓山盟的冲动，是那种求而不得的拉扯，但那其实只是多巴胺的恶作剧，或者是你脆弱自尊心的投射。爱的真正衡量标准是宁静。当你和一个人在一起，或者你回到你的家，如果你的心是安定的，没有那种无谓的焦虑、猜忌和内耗，那就是真爱。一个充满爱的环境，它最重要的功能是为你提供精神上的补给，让你在外面面对残酷的市场竞争时，知道背后有一个可以随时停靠的港湾。这种平静的氛围是再多的金钱也买不来的，它需要每一个成员用心去经营、去体谅、去共同赚取。动动脑子想想看，如果我发现了一个能稳赚不赔的秘密，或者我找到了一个可以撬动巨大财富的杠杆，我最理性的做法是什么？是敲锣打鼓的在网上开个课，让成千上万的人进来摊薄我的收益吗？绝对不是。我会默默地动用我能拿到的所有杠杆，把这个机会吃到干干净净。所以当你看到市面上到处都是所谓的内幕消息，所谓的财富密码时，你一定要保持一种近乎冷酷的清醒。他们卖给你的根本不是赚钱的机会，而是他们赚钱的工具。你就是那个被收割的工具。真正值钱的判断力永远是私密的，是个人的。它是你基于自己对世界的深度理解，在无数个孤独的夜晚推演出来的结果。这种东西没法批量复制，也没法廉价出售。如果你还在指望听几个讲座就能实现阶层跨越，那说明你还没明白这个世界的底层逻辑。你要始终记住，这个世界上只有一个真正的老板，那就是市场。无论你现在是在大厂里卷生卷死，还是在街角开一家奶茶店，你其实都不是在为你的主管或者你的房东工作，你是在直接或间接地为市场服务。很多人在职场里感到痛苦，是因为他们把精力放错了地方。他们试图去讨好上司，试图去钻营人际关系，试图用那种表面的勤奋去感动自己。但市场是不看这些的，市场是这个世界上最冷酷也最公平的裁判。
它不会因为你熬了几个通宵就给你发奖金，它只会因为你解决了某个具体的问题，创造了某种不可替代的价值而给你回报。你觉得现在的收入不如意，生活压力大，不要急着去抱怨环境不好，你去问问自己，你为这个市场提供了什么？你的价值是不是随处可见的？如果你做的事情随便换一个受过培训的人都能做，那市场凭什么给你高溢价？市场这个老板只发工资给那些不可替代的人，所以别去琢磨怎么搞关系，去琢磨怎么提高你对市场的交付质量。我们要时刻警惕一种病，我把它叫做群体性思维症。在这个充满噪音的世界里，只要有超过3个人在说同一件事儿，你就得留个心眼。当所有人的想法都高度趋同的时候，通常意味着大家都不再思考了。那是一种集体性的懒惰，大家只是在互相抄袭情绪而已。你要敢于去做那个持有不同意见的人。当然，我说的不是为了反对而反对的那种杠杆精，我指的是你的意见必须是建立在深度的逻辑推演和扎实的事实基础之上的。这种独立性会在短期内让你感到孤独，甚至会让你显得格格不入。但如果你是对的，这种孤独就是你最宽最深的护城河。在这个大家都在盲目跟风的时代，独立思考本身就是一种极具竞争力的资产。我们再来看看现在的社会，技术确实进步了，信息确实流通快了，但你发现没有，现代人的幸福感反而像断线了的纸鸢，一直在往下掉。根据最近的一些调查，人们的焦虑感达到了史无前例的高度。这到底是为什么？我觉得根源在于我们太关注那些可以买到的东西了，而彻底忽略了那些必须自己去赚取的东西。我们每天花几个小时在手机上看别人的精致生活，看那些滤镜下的旅游照和豪车，却忘了经营自己的内心。我们拼命想得到全世界的认可，想让朋友圈里的每一个点赞都变成自己的勋章，却忘了最应该认可自己的人，其实就是每天早上你在镜子里看到的那个自己。我认识一个叫阿强的年轻人，他曾经是个典型的成功学信徒。他为了在30岁前买上那辆梦寐以求的跑车，每天工作16个小时，甚至牺牲了所有的社交和睡眠。后来车是买到了，但他坐在车里的时候，内心没有一点喜悦。他发现自己患上了严重的失眠，只要闭上眼，大脑里就是各种数据和 KPI。他的身体垮了，更糟糕的是，他发现自己已经失去了爱别人的能力。哪怕是面对一直支持他的女朋友，他也只有冷漠和暴躁。阿强的故事其实是很多人的缩影。他以为只要有了钱就能买到一切，但他忘了，一个健康的身体，一个平静的心灵，一个充满了爱和温情的家庭，这些东西的标价签上写的不是货币，而是你的时间，你的耐性，你的身心经营。你不能直接用支票去换这些东西，你必须亲自下场，去一分一秒地把它们赚回来。生活其实就是一场关于选择的博弈。每当你选择放弃独立思考，去听从大众的喧嚣，你就在自己的未来里种下了一颗平庸的种子。每当你为了那些短期的虚荣去透支你的健康，你就在为将来的崩塌设定倒计时。我们要做的是重新夺回生活的主动权，这需要极大的勇气，因为这意味着你要对抗很多习以为常的规则。这更需要极高的思想质量，因为你得时刻分辨出哪些是真相，哪些是包装成真相的谎言。如果你能听到这里，说明你已经具备了这种觉醒的潜质。你要开始构建属于自己的判断体系，去追求那种真正的自由。那种自由不是在超市里买东西不看价格，而是在面对诱惑和压力时能守住自己的节奏，不去随波逐流，去经营那种属于你自己的身心健康。别把这当成任务，把它当成你生命中最重要的一笔投资，去在沉默中积累你的智慧。不要急于去表达，不要急于去辩论，真正的力量往往是在安静中生长的。你要明白，生命中这些最重要的财富都是时间的复利，他们不会在你开始努力的第一天就给你巨大的回馈，但只要你坚持做正确的事，坚持用高质量的思想去过滤垃圾，
那些回馈会在某个时刻以你意想不到的规模爆发出来。我们总是太急于求成，太渴望那种瞬间的改变，但真相是，所有的伟大都是熬出来的。别在这个嘈杂的世界里丢了你的宁静，那是你最核心的武器。世界正在发生剧烈的变化，旧的秩序在崩塌，各种新兴的机会像雨后春笋一样冒出来。在这个转折点上，唯有那些能守住内心清明的人，唯有那些能直接为市场提供独特价值的人，才能在浪潮退去后依然站得稳健。我也希望你能成为这样的人，不仅赚到那些世俗意义上的金钱和名望，更能赚到那份属于自己的内心的宁静。这种宁静会让你在面对任何风雨时都能有一份从容和定力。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享让你对财富、健康或者思考问题的方式有了新的视角，记得点赞支持一下。在这个多变的时代，我们需要一起学习，共同进化。不要只是做一个旁观者，试着去践行这些理念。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故事吧，不管是你曾经做过的后悔的决定，还是你正在追求的自由，你的经历也许就能照亮另一个正在迷茫的人。我们要学会在嘈杂中听见自己的心跳，别让别人的意见淹没了你内心的声音。你要成为你生活的主人，而不是被舆论和欲望牵着走的傀儡。这种掌控感才是真正的幸福来源。